谁呀？哎，你好，是快递。哎，你好，您是王老师吗？啊，这是您的快递，您看一下。哎，我的好学生，我的好子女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千万别让丑事蒙蔽你的眼睛。手不好，手也累了。你是有很多不好啊，所以我得靠你给我养老送终啊。我累了，睁不开眼睛了。捡的呀！我说多少次了？说会不会有小数啊？咱这笔钱是不是转移给你父母？没有，我花了。我买酒，我买烟，我要吃饭，少来这胡说八道。10万块钱不是一笔小数，怎么花这么快呢？我哪知道我花钱快呀？哎，我开酒一开就10分，对不对？完了，我还要跟哥几个吃上饭，我还得那个什么。少跟我嬉皮笑脸的，没跟你说，我就现在跟你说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就是不知道，我管你这么多，你要我就问，好吗？哎，有完没完你妈？啊，快点！问不出来别问了，我告诉你们，我就是不知道，要不换个人来问我。海生，我来吧。换人啊？好，你问，哎，你问。史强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这10万块钱到底怎么来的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捡的，什么时候捡的呢？忘了。哎呀，在哪儿捡的？哎呀，在哪儿捡的？哎呀哎呀，忘了。你们现在问话还打草稿啊？接着问，问呐。哎，哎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！双个人来不说话，什么意思？哎，你们不问，你们换个人，再换个人。我换一个会说话的来。又换一个，好，快，来，开始，说话呀！你怎么也不说话呀？玩我是不是？玩我是不是？你说，我说。姓名史强，年龄32，性别男。10万块钱哪儿的？不知道，捡的，哪儿捡的？啊，忘了。
还有啥问题问？来，换个话题。问呐！回来了，警官。来，是不是到饭点了？该吃点饭了吧？这好啊，我也饿了，5个小时了，你们。你们这么审，一眼不给饭吃啊？啊？对，打开，啥味儿的？甜的吗？我这会得吃点甜的，我低血糖了，我跟你说。你给我来一块呗。哎，谁管自己吃啊？你给我来一块啊！5个小时了，哎，不管了，是不是不管？给我喝口水行吧？来，给我喝口水行不行？嗓子都干啦，冒烟啦！啊！哎，我认识你。姓江的，说你呢。我认识。你怎么知道我姓江？说话了，你管我怎么认识你的？我还知道那老头是你老师，是不是？要么说人老不中用啊，我就给了他1榔头。哎，那血溅得满地都是，可是你没看着。哎，是雇你的人叫你这么说的吧？让我想想，他还教了你什么？他还告诉你，等你被抓了以后，你会遇到一个人，他叫江海生，是王鹏泽的学生。不过你不用怕，你只要用他的老师刺激他，他就会被你牵着鼻子走，说越夸张越好。以那个人的性格，他还会讽刺我2句。他会说，江海生是一个故作高深的人，自诩正义，其实很好对付。看来我猜对了，真可惜，5年过去了，一点长进没有。不过是家，你知道为什么他只敢买凶杀人吗？为什么呀？因为他不敢跟我斗，他都不敢做的事儿，你怎么敢？说实话，我对你的10万块钱的来历一点都不感兴趣。但是你对付我老师，这笔账我要跟你算清楚。怎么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听说你在老家是远近闻名的大孝子，这一次对我老师动手，你赚了10万块钱，都留给了你父母。那又怎么样？孝顺是好，但就是太蠢了。不过你初中辍学，不懂法，情有可原。不过我向你保证，这10万块钱，你父母1分都拿不到。你什么意思？没必要为你父母以后的悲惨生活表现得这么激动。你结下这一单，本来也不是为了他们。你真正的目的是想回去坐牢。你是杀人进去的，在那儿憋汗，
没有人敢惹你。但是出来就不一样了，这是文明社会，容不下渣子。